刚才可以听到这台扣握机在打方向的时候，听到梗的声音，所以现在我们就把车子举起来，再听一下下面的声音，再来检查一下。因为这个声音是打方向的时候才会有，所以跟它的转向系统有关系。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转向系统哪些地方会引起到它发出异响。第一个有可能就是转向柱与方向机十字节这里发出异响，第二一个有可能是方向机内部发出异响，包括方向机上面的内拉杆桥头与外拉杆桥头。第三一个有可能是减震器平面轴承这里或者平衡杆撑杆桥头这里发出来的异响。总结一句话，就是这些活动处容易发出异响。现在我们就看一下如何排查。首先我们卸掉两边的轮胎，接下来拆掉两边的外拉杆桥头，两边横拉杆桥头拆掉之后，现在我们打一下方向，看还有没有这个声音。现在就没有听到这个声音了。把两边的横拉杆桥头拆掉之后，打方向就不响了，说明方向机还有转向柱这里是没有问题。接下来我们就检查轮胎这两边的转向。我们可以听到上面有一个梗的声音，顶胶这里。接下来我们再转动这一边看一下，这边左右摇的时候就没有听到这个声音。接下来我们就把有异响这边这个减震器这里拆下来，看一下什么原因。上面这个就是减震器的顶胶，像我们打方向发出这种声音，大部分原因是因为顶胶或者里面的平面轴承损坏了，但是可以看到顶胶没坏，平面轴承转动也没有发卡的现象。大家认真看，这两个油漆顶被分开来了，说明螺帽松动了。如果螺帽扭紧的情况下，它这两个顶转动的话是不会分开的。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螺帽扭紧。现在我们就把它装好，现在全部装好之后，我们再来试一下。可以听到现在就没这个声音了。像我们打方向的时候发出梗的声音，很多时候是因为这个顶胶或者平面轴承损坏了，但是这个螺丝是松动了，所以可能是打方向的时候这个弹簧就有些移位，发出这种声音，所以我们把螺丝扭紧就可以了。请关注我小熊说车，带你了解更多用车常识。